风，唐·罗隐。不论平地与山间，无限风光尽被占。采得百花成蜜后，为谁辛苦为谁甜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无论是在平地还是在山峰，极其美好的风景都被蜜蜂占有。蜜蜂啊，你采尽百花酿成了花蜜，到底是为谁付出辛苦，又想让谁品尝香甜。